场罢免让知名的基隆庙口夜市也感染上了浓浓政治味了呢？就是这个反对为罢免而罢免的标语引发了民众反感，掀起抵制声浪。而庙口主委则说明，这都是个人言论，跟摊商和市府没有关系。基隆市长谢国梁正在面临罢免危机，而在基隆庙口上面竟然就出现反对为罢免而罢免的标语，如此充满政治性的语言就出现在观光区，也引起讨论。庙口夜市出入口 LED 跑马灯、出入人潮多、小心等等日常提醒，突然新增护梁标语，让民众走过路过多看两眼。网友将照片 po 上网，表示遗憾，要发动抵制基隆庙口小吃。有人质疑基隆市府那双看不到的手伸到夜市了吗？也有网友提问，难道是摊贩的全体共识？我们只是很单纯在做生意，也不想说有任何政治上的一些立场。摊商连忙澄清，并非个人立场，实际询问民众看法。观光归观光，为什么还要摆这种标语？不应该因为了这种事情影响到人民的生活。要吃人还是会吃，要来观光还是未来观光，不太会变。是觉得这种事不太 OK 了。民众看法两极，然而这标语到底从何而来？实际这区块分为不同单位主管，一边是基隆庙口小吃摊，一边是基隆爱四路夜市。此时挂上标语的是基隆庙口小吃摊这一边。要声明，这是我个人的立场，跟摊贩小组是无关的。看不惯这一连串的恶斗的情形，我绝对没有牵涉到政治。在我们海事部管委会这边是秉持中立的立场。那至于庙口饮食摊贩小组的公告呢？那个就他们个人的立场，我们不予回应。生怕被混为一谈，爱四路夜市主委声明两者没有关联。只不过庙口主委虽然强调是个人言论，与市府跟摊商无关，但逛夜市被加了点政治，民众能不能接受，看法大不相同。华视新闻郑佑谦、邱荣信、尤华基隆报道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